那这羊衣服穿的太厚了啊，给他换换衣服。为啥呢？你一下子穿不掉呢？两年没有剃羊毛的羊。给这只绵羊剪羊毛，小绵羊很配合，一副很享受的样子。里面还有四头剃好羊毛的啊，身上光溜溜的。这个也太好了。干一下事儿，接着推，这厚厚的大羊毛。踢好了，起来吧。哎，这也欢快了啊，凉快了。